大兄弟啊，你这副样子倒是弄得我有些不好意思欺负你了。你早告诉我们那三头狼是你的双腿，我绝不会将它废掉啊。相信我啊，我不是那么不懂得尊重弱势群体的人。龙坤这口条当中分明夹杂着一丝嘲讽恶灵黑骑士的意思，也是让对方面色难看到了极点。你会为你这番话付出代价的。恶灵黑骑士完全暴走，虽然他没有下半身，头顶上方的一簇火焰竟是在这一瞬间完全变成了漆黑的颜色。只一刹的功夫，整个山谷深处无穷无尽的乌鸦不断幻化而出，朝着目标区域疯狂汇聚，迅速锁定徐阳四人本源气息，释放出了不死不休的吞噬气场。大家小心，这些乌鸦都不是普通的乌鸦，稍有不慎便会吞噬干净的灵魂本源，你们千万要小心啊。石凌云突然开口提点其他三人，同时借助神器圣道天音不断释放出无比恐怖的音浪，对虚空中这些乌鸦进行了疯狂反击。璀璨的声浪不断在半空中轰然炸响，掀起的音浪波澜将这大片大片的乌鸦幻体迅速消灭。不过石凌云赫然发现这种神奇力量的消耗远远超出自己的想象，更是极大程度加快了自己精神力消耗，再这样下去恐怕自己是无法持久作战了。注意躲避，徐阳凝重开口，手中修罗神剑瞬间释放，恐怖无比的剑气波动肆意席卷，仅一个照面便将面前这些所剩无几的乌鸦完全消灭。这下你们知道我老大的实力了吧，一群渣渣，可笑。龙坤冲天而起，强大的凤凰火焰不断外放离体，凝聚成令人惊叹的灼热火焰，开始对面前的这些幻体进行灼烧。痛苦的呼喊声不断传出，这些幻体虽然都是乌鸦的形态，但徐阳四人很快发现他们的灵魂本源竟然都是一道道吞噬的其他强者的亡魂怨念。而那些幻体被徐阳四人完全消灭后，每一道破碎的乌鸦幻体遗迹竟都在短时间内被一群零散的黑色魂光迅速重组到了一起，而那些魂体则是一道道成体怨魂将徐阳四人团团围在了中央。你们真的以为我只是在依靠那些弱不禁风的乌鸦幻体？那只是一个引，对付你们这种级别的近神级强者不用点手段怎么能行啊。恶灵黑骑冷面一笑，无穷无尽的亡魂轮廓发出令人绝望窒息的痛苦呐喊，然后相互之间围绕成一道封闭的天幕，一点点轻扎向徐阳四人所在的战场中间区域。随着这些魂影不断的临近自身，徐阳四人越发感受到了精神压力的不断加重，那早已经超出了自己灵魂能够承受的极限。老大，我恐怕要坚持不住了，这些亡魂的怨念太过深重，我感觉我似乎要走火入魔了一般。徐阳思量了片刻，终于决定由自己亲自出手征服这个家伙。刹那间，修罗神剑的剑体不断膨胀，修罗神图腾迅速凝聚显化，对着面前这道能量屏障当空斩下。怎么可能？一剑出，沿途所有的怨魂竟是连挣扎一下的机会都没有得到，便就此陨落在了徐阳的剑锋之中。哼，你现在觉得如何？刚刚的优越感呢？徐阳眼神冷冷地看着面前的恶灵黑骑，嘴角的笑意越发浓郁了几分。还是老大出手啊，一个顶三个，一剑就将这些亡魂给打得七零八落，不简单。龙坤心悦诚服地竖起了大拇指，就算是他也不敢在徐阳面前邀功，毕竟到了紧要关头，龙坤很清楚自己唯一能够指望的只有徐阳这个顶天立地的绝对老大。想不到你的实力竟然已经达到了这种程度，看来若是无法消灭你，恶灵峡谷内的安定秩序应该要被打破一些时日了。灵瑶忍不住锁住了眉头。你这话什么意思？难道凭我们老大的实力还不足以轻而易举地抹杀你们这些虾兵蟹将吗？黑骑冰冷一笑。你口中的虾兵蟹将
很可能都是这个大陆上最顶尖梯队的盖世强者。更何况，若我能将你们的灵魂领袖徐阳重创，我不觉得你们还能体现出现在这样强大的战斗力。恶灵黑旗说着，头顶上方这道火焰竟然开始毫无预兆的迅速燃烧，每一个瞬间释放出的火焰余威，竟都能让身边的一切为之颤抖不已。徐阳是吧？我会用自己的生命作为献祭，来祈求足够封印你灵魂的力量。很遗憾，你的实力超乎想象，但终究还是无法活着离开这里。恶灵黑旗的口吻突然变得格外平静，让所有人都不觉得他这句话是在开玩笑。强如徐阳竟也在此刻忍不住抽了抽嘴角。废话就不用多说了，我赶时间，拿出你最强大的一面，让我来看一看你这黑旗究竟有没有得到救赎和解脱的资格。殊不知黑旗头顶那一簇火焰刚好就是延续他生命力特征的最佳凭据，换言之，只要这团火焰不灭，这黑骑士便可追逐不朽。眼下他不惜代价用牺牲自己生命之火的本能来满足徐阳的欲望需求，倒也算不上是个昏聩之人了。很快，黑色魂光的最终演化形态终于出现，那灼热的光环不断扩散向周围，而后悄无声息地落在了徐阳的身上。这是我代表整个恶灵峡谷送给你的一份大礼物，请你务必收下吧。黑旗话罢，背后这无比恐怖的灵魂气息迅速化作一把黑色魂剑，朝着徐阳的位置不偏不倚地击射而出。那好，既然你一门心思想要挑战我，那我就让你明白什么才是真正的差距。徐阳说着，两根手指突然前抬，死死地遏制住了这黑色光剑洞穿一切的恐怖威力波动，并将这一剑原原本本地归还给了恶灵黑旗。什么？不，这绝对不可能！我这套黑色剑魂乃是我用灵魂之力凝聚出来的必杀之剑，怎么可能会对这个家伙起不到任何作用？